大家好，我是平科。这部影片带大家一次逛完日本四国的四个县，20多个景点及体验全部分享给你。香川县以赞岐乌龙面闻名，除了到餐厅享用，你有没有想过自己动手做呢？香川县高松市的中野乌龙面学校提供50分钟左右的教学课程，一开始会使用职人揉好的面团暖身。接着会有活泼的老师带大家一边跳舞一边从头开始做乌龙面，结束课程还能拿到毕业证书，杠杠面棍哦。做好的乌龙面可以当场煮来吃掉，也可以带回家。很好吃啊，好吃。向日葵之乡满农町是香川县著名的向日葵景点，每年的观赏期约在7月初到7月底。这次我们是在繁山公民馆附近赏花，还幸运看到了电车经过的景象。这撞一下，哇，这很温馨哎！真的，真的，果然夏天就是要看向日葵啊！你也想要身体健康、长命百岁、荣华富贵吗？只要看过香川县的前行沙会，3个愿望便一次满足。我们来到琴潭公园的展望台，观赏这个名为宽永通宝的巨大前行沙会，想要讨个好意头。那这个地方呢，晚上其实是会点灯的，还是看夕阳的好地方。以天空鸟居闻名的高屋神社，本宫位在道基山的山顶，视线穿过鸟居，能一望观音寺街景、远方的山峦、濑户内海以及广阔的天空，是绝佳的拍照打卡地。然后其实它那个珠印啊，还有玉手都在这边呢。不愧是自动贩卖机大国，神社内竟然也有设置，除了高屋神社的玉珠印、玉手及绘马外，还有香川县的特产哦。日本版天空之镜美称的父母之滨是近年很有人气的旅游地。它吃了螃蟹。每当退潮，沙滩上会形成细湖，平静的水面让我们能轻松拍出梦幻的美照。另外，这附近有一间不错的餐厅，推荐各位拍照前后可以来这边用餐。旧别子同山东平地具有东洋的马丘比丘之称，还是日本住友集团发迹的一个据点。过去开矿的旧建筑与大自然交织出独特的风景，让它成为人气登山健行景点。不过我们不巧遇上了暴风雨，不过留点遗憾才有下次的旅行嘛。毛巾结合艺术的毛巾美术馆就位在日本毛巾生产量第一名的爱媛县金治市，除了可以一览毛巾的生产过程，购买高品质毛巾外，还能欣赏由毛巾作为素材的各种艺术作品。馆内还有一整面彩色棉线卷，是人气拍照地哦。好漂亮哦。来到爱媛县著名的道后温泉，我们先在附近品尝了在地美食鲷鱼饭，接着前往以恋爱祈愿闻名的圆满寺。这些是它可以求的内容。以道后温泉的象征汤浴所制成的结缘球是圆满寺的看点之一，挂满结缘球的这一面墙也是此地在网络上享有高人气的理由之一。后商店街有很多店家可以逛，除了购买当地特色伴手礼外，这次我们还发现了上过电视的转蛋机。你只要花1000日元的话，就可以转珍珠制品。当たりが出ました。当たり2個入ってます。哦哦。朝圣呢，因为燕子竹潮 L 不开灯的 Lawson 便利商店。2017年开始营业的道后温泉别馆飞鸟奶汤泉，重现了道后温泉本馆右心店的皇室专用浴场。この中心再現しております。那我们现在要来体验皇室才能够泡的一个汤，会出来一介汤罩。这个的话，等下去洗的
点心可以品尝。下滩站是一个无人的小车站，但它傍海的优美景色让它成为许多日剧电影的取景地，也是旅人间的人气打卡地。让人很感动的是，为了让游客有更好的体验，当地居民主动开始维护下滩站的环境，就连这次看到的向日葵也是他们所种植的。2020年开幕的四万石川空中滑索，秉持着让游客以多方面感官感受四万石川的概念，去程会让体验者搭乘小船到对岸，接着就是重头戏。いいですか？はい。1、2、3、足上げて。顺利落地后，工作人员会帮你拍照。石川上面的一座桥，它叫做佐田城下桥。它的桥是没有栏杆的，因为它会因为暴雨而造成河水上涨。那为了不让桥就是轻易的被冲走，所以它才这样子设计。这条桥是车用道路，大家在散步拍照的时候，请好好注意安全。来到高知县，就不能错过煎鱼半敲烧这道在地美食。不过除了吃之外，你还可以跟着职人一起动手做。いただきます。美味しいかな？谁说搭车只能滑手机 ？JR 四国观光列车《治国图佐时代黎明物语》颠覆你对交通移动的想象。列车的外观以代表幕府走向终结的黑船及象征坂本龙马等维新志士梦想中的新世界的咒船为概念设计，内部装潢精美，时也活用在地食材。在每个停靠站或是路途中，除了动人美景，还会有当地民众特地向列车挥手，表达他们的欢迎之意。阿波土著是德岛县著名的绝景，它与美国洛基山脉意大利南部的提洛地区并称为世界三大土著，经过百万年的岁月才造就它壮阔的景致。阿波土著附近有登山步道，是人气的健行地，比较短的路线约一个小时就能走完。过去由于蓝染产业而盛极一时的某间房屋街道，保留着过去的建筑风景，很适合来逛逛街、拍拍照。其中的蓝商组织吉田家住宅就是这一带最大规模的房屋，目前是开放给民众参观的，可以感受一下当时红商富甲的生活情景。中餐我们在附近的蓝藏咖啡品尝了阿波尾鸡料理。阿波尾鸡是德岛县著名的土鸡品种，据说花了10年研究才有这样肉质鲜美、低脂肪的美味表现。蓝藏的一楼是伴手礼店，看看我都找到了什么。足谷葛藤桥是德岛县十分有秘境感的地方，过去足谷川上有很多座，目前则所剩无几。这样的一座桥要花费5吨重的软藻猕猴桃树枝，每隔3年还要重新架设一次。接下来我们就要登桥了，我们来问一问这一位已经登过3次的，好害怕哟。那你觉得这个好玩吗？如果你有有女朋友的话，就摇那个桥，就啊，やめてやめて这样子啊，就很好玩的了。哦，它的那个间隔真的还蛮宽的。四国珍中千年物语是 JR 四国观光列车当中特别以工艺价值受到瞩目的型号，以四季为主题设计的外观，用色沉稳，充满大人感。内部装潢则以古民家为概念打造，温暖的木头基调呈现出复古的悠闲氛围。由于列车行驶区间横跨德岛县及香川县，车内的饮食、陈设、用品都是来自这两个地方，在每个停靠站或途中，也有当地民众的热情欢迎。最后我们在晴平站下了车，结束了这次难忘的旅程。这些景点及体验当中，你最喜欢哪一个呢？欢迎留言跟我分享。喜欢我的影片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